你好，有钱人！今天受邀来参加杨贵珍螃蟹庄园的捕捞仪式，在杨贵珍秘密展厅看到了杨贵珍的发展历史。他们家的每一只蟹都是508天自然输养，经过几代人的上下求索，致力于成为大闸蟹高端品牌。在品牌代表发言之后，正式开启了今天的捕捞。渔船开向湖面，一箩筐一箩筐新鲜的螃蟹被送上岸边，真的是太壮观了。他们家1年1度的万蟹宴更是成为螃蟹界的 IP， 听说今年在湖州、杭州、宁波、上海都会巡回举办。今天在蟹府品尝到了美味的螃蟹菜肴，都是现场捕捞的，别提多新鲜了，每道菜都保持着高端水准，真的狠爱住了。9月23日，在杨贵珍大闸蟹在50杭州大厦 C 座负1层专柜店率先开卖，吃品质大闸蟹找杨贵珍就对了，可以切实体会到大闸蟹的鲜甜与肥美。